那这是题外话。那真正的要来了。最佳饭友，最佳饭友真的要来了，就是这个。他是谁？蒋经国，蒋经国先生。没有啦，不是经国先生啦，詹老师啦。我跟你讲，詹老师算是我们最好的饭友。哦，而且呢，他常常会找我跟玉林哥去吃饭。有一次印象很深刻，他说：“这一次我们去吃一个很棒的餐厅，叫海峡会。”我说：“真的很厉害吗？这大家应该知道这个餐厅很厉害嘛？哇，不得了，那个排场。”他找的那个朋友跟我们一起吃的那个老板带了10几支红酒。对，有意大利的、法国的什么啊，我有懂红酒的朋友，他一看说哇，这个红酒都很厉害的。然后点菜的时候呢，随便点帝王蟹、和牛什么的，随便东西随便你点，我会觉得哇，海胆什么随便你点，我就觉得这个詹老师这个真的是很棒的这个饭友。然后吃一吃，我们喝了酒，喝得很开心啊，甚至。声乐家都来了，对，因为他里面老板的一个客人就是唱声乐的，他就是穿燕尾服哦，对，他还这样哦，Salome哦，就在边吃边唱，然后我们又吃得很开心的，我就觉得哇，詹老师这个太棒的这个饭友了，找我们来这个局真的太正点。那后来呢，还有再找我跟玉林哥去吃，然后这一次找的又是不同的朋友，对，但这一次感觉哇差很多。就是大概就牛肉几片而已，然后我们还一直叫肉，好像他有点就是不大愿意让我们叫肉，对，然后我们就吃的有点没有饱，不爽，对。可是詹老师请，也是詹老师请的。然后呢，慢慢的呢，我跟玉林哥就觉得，其实我跟玉林哥的作用就是我们去就是要活络现场，我感觉我们好像是免费出席一个通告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他找来的人通通都是他的风水客户。对，你们是陪客。对，他跟那些风水客户都是老板的，他就说跟我们很熟，然后老板又很喜欢我们，然后变得说，最后老师变得我们去就是要贡献笑话，贡献魔术，甚至有时候有的局我一去到，老师说你怎么没带魔术道具？我来吃饭，我为什么要带魔术道具？然后或者我说现场的时候，我就很认真吃的时候，没有活络气氛的时候，老师又过来说，讲笑话啊，对，讲笑话，对。他有一次买完单，脸臭臭的哦，我说你干嘛？我今天买单买得很不爽，我说怎么了？玉林哥，你今天笑话都没出来。他还要要求你。到后来我们跟他吃饭压力很大。当我们是对，你要先做功课。当我们是酒店妹，有点那个感觉，真的。我们有点像，我们没有拿坐台费的酒店妹。对，但是有一个重点啊，就是这个局里面的那个东西都很好吃。可是我后来渐渐的发现呢，就是他到了后期有点走偏了，太商业化。就前期他要我们去陪客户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他会买单，后期呢，他也是都弄客户来白吃白喝了。有一次在五股有没有？五股。对。他也是我们不是也载歌载舞吗？对。那一次还有蒋伟文，我还记得还有蒋伟文，蒋口。对。原来那个海鲜店的老板，因为詹老师也是帮他看风水嘛，说，你那个海鲜哦，跟你吃不用钱啊，你帮我找几个艺人来哈，热闹一下这样子，所以我们等于去免费哈，等我们就是饭局哥啦，我们饭局也是没有拿钱的饭局哥，开幕通告，对，这样的热闹。那我还发觉，就是我们为了要贪这个小便宜，就是其实有点不如自己拿钱出来吃一吃啦，对啦，后来詹老师就比较少找我们吃饭，所以詹老师跟潘若迪他们算同质性啦。只是潘若迪他心眼不会用在吃的，他都用在住的玩的。对，就是去哇，那拍照拍不完。我想说，他不是好心说什么招待我来玩，结果呢，最后一天那个风景区的老板跟我讲说，那个玉林哥还好你有来呢，本来潘老师一个人的时候我们是不给他来的。有一次潘老师他办他的生日 party。他要搬到淡水那边去，对，2天1夜，那个渔人码头旁边那个饭店呐。我说我为什么要到那个地方要2天1夜？重点是2天1夜只有他全家人可以住2天1夜。对，我们是吃完就得闪哦。对，真假的？老师帮手，他全家可以在那边住2天1夜。他说你兄弟你不来，我说。
我说我去，我喝醉，我还怎么回到淡水拜个这么远？而且喝酒不能开车，我们还得坐捷运回台北。我说真的，玉林哥，我们艺人其实真的是大家常电视上看到我们去吃饭，其实常常都有一些优惠或干嘛的，都吃香的喝辣的。但是有时候真的不一样。有一次我们大家一起去吃饭。然后我们去吃帝王蟹，对，你们家附近那一间，我家附近那一家。然后我们要点帝王蟹嘛，然后我们就问老板一只要多少钱，他说16000。然后那个玉林哥的老婆雅说啊，怎么那么贵啊？就随口这样。对。他说啊。贵啊！你去吃冷冻的啦！直接这样很凶哎！你们去吃不给我们解释呢，还推呢，去贾玲懂哎，去贾玲懂哎！还不能嫌贵，16000不能嫌贵。对呀，16000一只，那3个4个人吃起来要多少钱嘛？那帝王蟹是孔金没有？16000。我们只是随口讲一下，怎么那么贵嘛？对不对？因为每一只的价钱不一样，要称重嘛。都只是随口讲，就说就好像很看不起我们艺人，又开始跟我们讲啊，你们。演艺圈的我认识很多啦，那很多都跟我借钱。我说哇塞，你也不要这样看不起我们，把我们看得那么扁。但我们其实那时候真的，我们很有骨气，想要走了，因为刚好又7点，又也想说走的话，也不知道那么多人要去哪里吃，又不知道。那我们又硬着头皮说好，那就点16000那一只。还是点了啊，还有和牛呢，还有和牛，然后他那个。锅子很大，因为帝王蟹。你吃吗？还你付钱？怎么可能？一定是我们付钱呐！对，所以他这一招很有用啊。他先这样子讲，然后你就被气到了，你就全部点。比如说我跟玉林哥去吃饭干嘛？老板都会多招待几道菜或干嘛的。那个不但没有，他就是什么都没有。对，真的什么都没有。啊，他那个锅子很大，因为一般锅子装不了帝王蟹，他是真的用洗脸的那种脸盆哦，那种铁质的脸盆这样子。对。啊，我后来经过那里我发现他对每个客人的方式都是一样，要拿起来，老板多少钱？25000什么啊？你去贾玲懂你去贾玲懂。这也是行销手法跟买包一样，跟买包一样进去。那不要摸，那很贵，多贵！60万，不晓得你可不可以2个报社？我是这种原理。对，好像是这样。只有你会上这种当，我们不会吗？这样吧？你如果要碰，小姐不要碰那个，有点贵。那你要怎么回答？跟我讲。我有人。所以那个艺能界的饭局网啦，那个在座都是，因为很多的聚餐来讲说最难忘的一次，最难忘的坐庄请客。很掉漆，也是跟玉林哥有关系。那时候我玉林哥那时候在当制作人的时候，百战大胜利的时候，然后那时候因为我主持这个节目，那这节目后来呢也主持了差不多6、7年，很久了。这节目很长寿，顺风顺水。这个节目让玉林哥也是真的同时间，那时候玉林哥有10几个节目，他那时候比王军的节目还多啊。我薄利多销啦，真的，就是一集节目大概赚个100-200万这样。对，但是一夕之间就整个垮了。然后我们那时候呢就很感恩玉林哥找我做那个节目。那我想说，大家就请大家去吃火锅，然后吃完之后呢，我想说那个一定要买单嘛。我想说，这个前提是这样，是那个节目那个宪哥。钟哥、小潘，然后还有佩珍，还有 No 哥，对，每个人都请过工作团队吃过饭，对，只有小钟还没，对，所以我们就挖苦他说，人家那个小潘赚的也没你多，对，都请了，只有你没请，他就很霸气说，不要再这样不要讲我也不是舍不得花钱的人，对，然后就很霸气的说，来，整个团队都带来，整个团队20-30个人都来了啦，反正就请很多人啦，那后来买单的时候，我一看到2万多块也还好，我说这很帅，我就皮夹拿出来，卡拿去刷，就刷的时候那个人就说，钟哥，我说怎么了？他说卡没办法刷过。我说是不可能，我说里面有好几百万，怎么可能刷不过？你又不是提款卡，那信用卡怎么会有里面有几百万这种事情？我说里面很多钱，你再去刷一次，他说周哥真的刷不过。我说真的，我有合理，我说你这样乱七八糟，我这么多人很没面子。他说真的刷不过。我说怎么会刷不过？他说你的卡裂掉了。我的卡怎么会裂掉？因为我长期带在我的口袋里面，太久没用了。然后它是裂开，然后他又把它组合起来，用胶带粘起来。
好，那你如果粘得很密就算了，不是它已经有点骨肉分离这样子，就是还会。对，但之前几家店都刷得过，但是后来就真的刷不过。那后来我就说，不好意思，那玉林哥你就先帮我付这个钱。对，搞半天就变成我要请客。我也没再笨，我当场是付了啦。那我去越想越不是滋味。对。第二天上班我就跟会计小姐说，小钟这个月的组织费给了吗？还没，就等一下要汇。你扣2万8。然后他还加码，他说我有买个新房子，你认购一下这沙发这一套8万。对啊，所以这个印象真的很深刻。这是当时。哇，这是我们的聚餐，你记不记得小马找我们大家聚餐？你有没有印象？大哥级的。对，有。对，因为小马就结婚以后当画家嘛，他现在画画也是走出一片天，很棒。对啊，就心情大好，所以就请大家吃饭，招待我们吃饭。我们会去聚餐。对，最后还是充满了疑惑啦，说当时你跟钟哥那个饭局为什么后来没有后续？对，你讲一个真实的答案。对，你讲真实，说可以，你已经结婚了，而且钟哥是好前辈。我跟你讲真的啦，因为录影前钟哥有特别交代我说一定要问个答案，因为他心里面蛮受伤的。你不要乱讲，人家结婚了好不好？没有，我觉得那个时候我们2个人都没有太热情，然后好像都在等彼此多做一点，所以就卡在这。这是答案。就是大家都太被动了。他在等你进一步，你也在等他进一步啊，因为大家都是艺人嘛，总是都有一个姿态嘛，在嘛，什么？汗都流出来了，你不要为难他总是都有一个矜持在了，对不对，仔哥？对，都有一个矜持在。你不主动，那你等我主动哦。那你可惜那次一定没喝酒。没喝酒，如果喝酒就好了。对，真的。好啦，人生短短几个秋啦，要就赶快3不5时还要及时好朋友赶快再约一波。对呀，我们要赶快约，等一下谁请客？我跟你讲哥就是霸气，好像明天那一团应该近30个人哦。对呀。对，哥买单，哇！真的假的？我想说我买，但是我先听哥的，因为哥是前辈，哥既然要先买，小女子我就不抢了。你们就是去那个吃5万8的那一家了，5万8那一家 OK 了。好开心哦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哥要买单我就不请了，哥买哦，明天。11点热炒店上菜喽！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对，来张老师，你不可能会被骗吧？你怎么可能会被伤害？你不骗别人就好了。怎么被骗？你知道我的个性，只要别人店员也好，只要一赞美我，朋友一赞美我，路人一赞美我，说我很准、很帅、长得很高，我什么都掏心掏肺了。哇塞！说我身材好就买名牌，说我是鞋子的模特，这香水的非我莫属，我就买。裤子明明那么长，人家也是赞美他什么3-7身，说脚是7，身体是3，九头身。对他那个真的要穿的话，他整个变韩服，他整个裤头穿到这里来。我配得上你，我就不瞎子。李郎，那不是瞎子吗？要修改了，那你也知道我会看面相，阅人无数。但是刚开始入行的时候，我找个助理的话，因为在我们家工作室，我会觉得找男生可能会比较安全一点，对我来说彼此不会有太多的暧昧的怀疑，对不对？对。那男的老师，我是你的粉丝，我希望能帮你工作，顺便跟你学习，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，薪水无所谓都没有关系。我长得也相貌堂堂，身材很好哦，我觉得这个不错，带出去也体面，是不是？是啊 OK 哦，可以保护我180公分。很好啊，他的服务很亲切，我觉得这个客人交给他是安全的哦。后来搞了半天，因为我客人都很多贵妇嘛，他就跟这些贵妇很热络互动哦，还跟他们私下去吃饭、下午茶，还叫对方干妈之类的。原来是借我的职场，想成为他将来转职的跳板哦。你怎么发现到这件事？后来客人告诉我，你那个助理很好，我收他当干儿子啦，很亲切，我们还吃过饭，非常好，你要对他好一点。这样子还交代我对我的助理好一点，我客人交代我还能不处理吗？有一次他忘了一本簿子放在桌上，放在他的桌上，我一翻开来看了，不小心翻开来看，里面竟然有拿回扣啊！他把回扣还写在簿子里。他说几月几号订几件退多少趴，这样，他这样才写多少趴，非常清楚。
这个就算了，因为他认为底薪不高，赚点外快，有钱大家赚嘛。我是个很厚道的人，无所谓。这件事你会挡人忍下来，家财路，对，无所谓，你能赚，你对到基金经理没关系。那我当然有点情绪嘛，情绪情况之下，我就开始怀疑了，就把他的坐垫一翻开来，把我照片压在坐垫下面再跟我做奇门遁甲的施法，你知道吧？施法就法术就把我压到地，法术把你压在屁股上，对，因为我偶尔会讲话比较直一点，他希望能够把我一路压在下面，OK？你听他的话这样。那这就算了，也就算了。后来到更可怕的在后面哦，因为我们家有佣人嘛，女佣人对不对？帮我们家打扫很亲切，他知道他故意害我。有一次在我的床头，你知道吧 ？OK， 注意听哦，在我的枕头下面，你知道吧？藏那个佣人的内裤。我靠，太夸张了，这个在奇门遁甲里面是属于哪种法术？叫做噪音招那个佣人的阴气，因为内裤里面有他的阴气。对，可是他是故意叫我前妻去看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前妻怀疑他本身就不是个好人，你知道吧？才经过蛛丝马迹的判断，还有经过摄影机的重复的播放，才知道是他塞进去的。就是经过摄影师来还原这个清白，就把他开除了。这是你还不能随便开这种助理哦。对呀，他会找你算账的。当然啦，所以要小心。你如果有什么把柄被他抓到的话，那你就完蛋了。当然啦，弄死你！我非常小心谨慎的。那这个助理就算了，更可怕的就是自己人，小钟。小钟，你怎么又要讲？你今天到底跟小钟哥有什么过节？你干嘛又要讲他？我们几个都这样。对你什么？他怎么了？我们几个是不是兄弟相称，对不对？对，很熟嘛，就是患难相助。那我有阵子疫情期间生意是低潮，是下滑的，我就拜托小钟说，你那个粉丝这么多几十万的能不能帮我直播，让我招来一些客户？对不对可是他有2个 FB 好像，一个是蓝勾的，一个是没有蓝勾的。他给我用的是没有蓝勾的，你怎么啊？是人很少的，而且放上去之后，你知道吗？隔了3小时就拉下来了。你是气到了是不是？我真的气到，我们至少放2天3天嘛。我跟玉林哥配合都至少2个礼拜嘛。我永生永世好不好？你每次叫我帮你分享的，我到现在都没拿下来过。而且目前人数最多是他的。一定的啊，给供所以小钟哥都是兄弟嘛。对呀。再放个3天嘛，好不好？我再跟他沟通一下。他是不是不小心？你误会了哦。他业配一大堆他就用蓝勾我连蓝勾都上不去蓝勾很难，那你会不会很真的张老师不能得罪他会怀恨在心，然后再拿出来在节目上讲他们2个的是是非非很重他们2个是非非我们清官难断家务事啊，因为小钟也好不到哪里去了。小钟有一次在节目中也爆料说张老师卖他房子还卖贵了这样。没关系啦，这个过了就过了。对，张老师。我跟玉林哥看起来非常的精明，原来你是什么看不透自己的糊涂人。这个话很讽刺，就是说他天天在看别人，在帮助别人了解自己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呢，他看了那么多人，他偏偏看不透他自己。怎么会这样？其实我瞬间可以看这个人身价多少，大概什么教育程度，他想什么，我这有个小雷达，都可以判断得很清楚。对。玉林哥也是一样，玉林哥本身反应快。机智、记性好，无人能比。可他本身也跟我一样他本身交到坏朋友，放盘给别人，被别人倒，然后开店也亏钱。他之前倒了钱，被骗的钱很多，所以雅雅每次遇到很多事都叫张老师，你跟我老公讲一下。我跟他讲不听，就是他很喜欢去花钱在别人身上，却不知道自己可能疑似被骗了。对呀。那你讲我的事干嘛？不是要讲你自己的事吗？没有我再回来讲一下。所以你们2个都容易被骗。我们俩很容易被骗，然后骗的角度不一样。然后我本身我是有个生活洁癖的人，我对环境有整洁控，东西一乱一脏我就开始会发脾气。我到我主卧室很高兴的进去，一看到要如厕，你知道吧？你小心！怎么会有大便？能够到房间的只有助理跟打扫的阿姨，我很愤怒。可是我要压抑我自己的情绪，因为我是一个有气质的人，你知道吧？我就跟那个阿姨跟她讯息，知道吧？我说我压抑我自己情绪因为我不要让人家觉得我是个脾气不好的人。我说如果你在我房间大便的话，请你把它冲掉，下次不要。对。后来那个阿姨回讯说，老师我没有在你
房间大便，我又问我的助理，助理说他没有，那奇怪，奇怪了，就你们两个可以到房间，怎么会没有人呢？没有人，对马桶自己会长大便。后来我冷静想了一下，隔了2、3个小时一想，那个大便是我自己的啊，我自己大的，我自己忘了，是站到这个程对度后来我还是跟他说不好意思，是老师自己的，然后他们就丢个贴图过来，这样子丢叶子，丢叶子什么意思？就贴图就很无奈，说怎么你，因为我是老板嘛，他也不能骂我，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所以我生活当中很多事都蛮白痴的。对，甚至于拿了手机在找手机，找了一整天找不到。对啊，戴着眼镜，真的可能是跟年龄有关系。戴着眼镜来找眼镜，这就是跟年龄有关系。然后呢，找不到鞋子在那里发现，你知道吗？洗衣机。他有那个失智的那个前兆啦，所以他这半年就是努力打麻将，对啊，让自己脑筋活络。那我只劝他，你如果专注的只做一件事情哦，你也会打到失智哦。啊，你要多元化，你不能一直只做打麻将这件事情，你要打麻将、散步、爬山，啊，跟朋友聚个会，啊，专注做一件事情也是失智的一个开端，是这样。好可怜。11点热炒店熊高菜，不呛不辣不上桌。哎，你知道吗？英国牛津大学 Oxford 有一个研究指出，如果老了心脏病或是中风以后，朋友比较多的人比朋友少的人存活率多出50%。哎，这太可怕了吧！人老就算了。然后还没朋友，朋友少还容易死掉。对，那这不是很严重的事情吗？对呀，就是命已经够苦了，没有人喜欢你，然后你还要早死。哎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公公已经105岁了。他这个处境就跟我们现在讲的这个事情很像，所以他朋友很多。没有他一个人独活啊，然后他的朋友都走了，对啊，可是他一个人就独自活在那个花莲的乡间，对啊，小路旁边的一个小木屋里面。他说这样子的生活有什么意义呢？他就每天在倒数啊，说到底我生命的尽头那一天什么时候要来临这样子。没有，我们现在讲的是朋友要多一点才能活，朋友要多一点才能活久一点。我知道你的意思啊，对，我只是单独想要讲说，活到105岁，如果还没有朋友的话，那样的生活，我真的觉得不如就早一点那个吃好西瓜，加贺西龟。所以我们今天要跟观众朋友们讲，就是说为什么有一些人就特别难交朋友？你没有朋友的原因是为什么？难道是你太烦吗？太讨厌吗？人家为什么不喜欢你？让我们来欢迎我们今天的来宾，小钟哥。嗨，大家好。你爱 ，Hello， 花花，嘿，阿虎，云溪。他是云溪。好，我们要扣紧星座这个主题了。是，就什么星座比较不适合跟什么星座在一起，或者他们根本没办法当朋友。有哪一些星座就是不讨喜啊？或者什么星座的人呢，就是难相处，拍到点就是会早死，注定要孤老一生。所以这一集呢，很值得大家持续收看下去。那讲到星座呢，一定要邀请到我们星座老师。这位星座老师第一次上我们节目，这个人称疗愈系的，疗愈系的星座老师。对，好，我们欢迎苏菲亚老师。大家好。好，哪些朋友让你直接想要跟他绝交？是这个朋友百款呐，但是呢，有些人的那个特质呢，就是让人家呢，就是看了会不开心。对，就是不喜欢、不讨喜，没有朋友。我们来看看这种行为让朋友想跟你绝交，什么行为呢？当朋友是奴隶这个很糟糕对不对？怎么说？把朋友当奴隶的话，基本上呢，把朋友当狗是一样的，差不多这个意思。我要控诉的这个朋友呢，就是詹老师啊。刚前面讲到说有人把我们当狗，詹老师真的有时候常常把我们当狗。真的，这个狗你喂它3天饭他还会记得3年哦。对，詹老师不会哦，詹老师不会，他还会咬你一口。好了，我跟你讲，为什么会讲詹老师呢？因为我之前有一个节目，我们要去爬玉山，我要去爬玉山呢，我就征询我的演艺圈的好朋友。我首先问到当然是玉林哥啊，玉林哥那时候老婆刚生的那个他的演员，他说不行啊，小钟，玉山算是台湾最高的地方，我体力可能不行，小孩不能那么早就没有爸爸。我是说小孩不能那么早就去认别人当爸爸。然后我老婆
我拿着我的钱拿着我的钱去组另外一个家庭，情何以堪啊！我赚钱给他第二任老公，我笑当我是白痴哦。所以玉林哥就婉拒了我，婉拒。然后我就赶快问我想说我演艺圈朋友体力最好的，应该只有你知道，就是潘老师。我们是看潘老师跳舞，知道他体力好。花是跟他有对，知道体力最好。我跟他也是有跳过舞的啦。我就讲这个，讲到哪里去啊？你们体力真的很好，那想一定是不二人选。他现在也不行，他老了啦，老了哈，真的放过他。那老潘以前体力多好。都过去了，透露一下。他以前常常做3餐给他吃，他每次那个在煮饭的时候，他的那个厨艺非常好。对啊，就是可以跳1个小时的舞蹈，然后不会累啦。对，因为老潘，我跟小钟是经历过的啊，认识他，而且老潘电影事件呢，对老潘跟你交往的时候是他体力最旺盛的时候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现在就走下坡了，走下坡的时候都已经很可怕了。因为我之前跟电影事件嘛，我跟他老婆一起去看电影，看完电影他老婆怎么会去看电影？你为什么要跟他老婆看电影？还有老潘，我们看完之后呢，散场以后老潘去尿尿，然后我们要回家了嘛，然后他老婆说：“钟哥，我不想回家。”真的发抖，真的他那个是自主性的发抖呢。我说：“为什么你不想回家？”他说：“我一回家，老潘又要。”这是真的事情啦。然后我在旁边听到我丢钱家，要到怎样？要到我想逃。离题了。你们到底有没有小钟哥讲故事啊？离题，你就去找老潘爬玉山，一定要嘛。他说：“小钟不行。”我说：“为什么？你体力这么好？”说：“我的肺刚破掉。”他胡乱什么？因为之前他是因为教有氧舞蹈，他真的肺破掉。然后那时候就有一个人举手，他说：“那个詹老师说，小钟我可以陪你去，因为那时候詹老师的比较默默无名。”他想搏一个时间很多，不是，因为他那时候真的没有名，他为了搏上位不计较生死那时候真的是对，为了搏出名。他那时候一直在念，他说想想真是有个不公平因为他又不是女生，他说他如果是女生他就脱了就出名了，真的，他没得脱啊。对他那时候还想到说，玉林哥有一个推荐，他说，那个詹老师，你要搏出名的话，你就说跟小钟讲说，你要为了登玉山有一个愿望，他是要把他爸爸的照片。对，真的拿上去，真的拿他爸爸的相片带在身上，然后他体力是真的不行，他为了真的要搏出名的话，其实他爬到一半的话已经完全不行了，那变得说他所有的装备都是我帮他背，我就一路帮他背上去，你知道吗？背上去，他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他的那个好不容易上去，晚上睡觉他恐慌症又犯，终于他一个人睡着，他睡觉的声音，他打呼的声音啊，天哪，比那个车祸的声音还大，他是这样，那个声音真的是很可怕，大家整个都没有睡觉，整个都大家塞耳塞啊，都是为了要照顾他，然后等是真的是他的保姆，大家为他服务，就服务他一个人。后来终于好不容易登上顶的时候，他要把他爸爸的那个写的书法跟照片打开来，那个书法很大张，一打开来，因为玉山的山坡那个风很大，这个吹走，有个不吉利的，他说啪。我们因为玉山是国家公园，我们还到处去把它那个拿回来，因为不能，因为那个是垃圾。对，在山上算是垃圾。对，要带走。你们还要帮他去捡那个书法，还要捡，因为这个整个散落在玉山各个角落。他有没有感谢你们？他们他真的就把你们当奴隶这样。他真的把我们当奴隶啊！下山以后，下山更可怕。他把你说的多难听。我跟你讲，下山的时候我们要下山，他只要一个转角没看到我。他说：“小钟，打电话打了10几通，你知道，我要死了，小钟，我迷路了，只是一个转角。说老师，你转个弯就看到我了。他有恐慌症，有，他真的有严重的恐慌症。后来这样子，他就说：小钟真的是我为了挺你这个兄弟，我差点死在山上，所以还把我讲成这样子。对呀，干嘛这样子？我明明是为了帮忙你，让你他下山以后，逢人就讲，他一口咬定说你要害死他。”你还这样子照顾他耶？他的说法跟你正好颠倒。你是为了挺他，让他搏上位嘛？
事实上你不需要因他而红嘛，对，对不对？啊，他呢，他是觉得说他是为了挺你的节目，对，去的，他为了让你红，他牺牲了自己的，差一点牺牲了自己的生命。问来宾们就说，又绝对不想跟这个星座当朋友，为什么 ？OK， 来，小钟哥，来，你的板子终于派上用场。双鱼座，你不想跟双鱼座做朋友，因为他爱唱衰全世界，心情像天崩地裂。哎呦，因为我跟你讲，这种我觉得双鱼座常常多愁善感，然后常常负能量爆棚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就是上班族，他就说，我每次跟他出来居酒屋吃饭聊天，他就说，哎，我觉得我工作好辛苦，我每一次就认真在工作，老板都看不到，我只要一偷懒，立刻就被抓包。他觉得这个，我说，那你就继续坚持努力嘛，努力一定会有成功。他说努力不一定，他说努力不一定成功，偷懒一定很舒服。我跟他讲，你还年轻嘛，青春无敌嘛。对啊。好，小钟，那是只长得好看的人，青春才无敌。他就是永远就是很负面，负能量。我们去吃一家餐厅，我说，哎，那家餐厅好像不错，因为网络评价很好，一吃就，这好难吃哦。我说我也没来吃过，但是网络评价，那好心情就会被他打坏。对，所以说常常跟这种人出去，变成说我们的负能量原本是开开心心的，那变得负能量就变得很多了。那我们原本好心情，为什么要受你影响？对，就跟他渐行渐远。11点热潮店熊高唱，不呛不辣不上桌。结婚的时候呢，什么都是幸福美满，但是离婚之后呢，一定要搞到就是大家的关系都撕裂嘛。没错，所以有人在讲啊，人为什么会离婚？还不是因为结婚。结婚的时候呢，很洒脱，哇，离婚了以后呢，整个虚脱。对啊，对啊，所以呢，很多人结婚的时候欢天喜地，一到离婚的时候，令人伤感，你知道吗？往日的甜蜜完全抛之脑后，撕破脸，然后老死不相往来，为了钱，为了小孩，哇，往日种种，有的时候是为了一口气，就是不甘心，对，咽不下去，不甘心，对，而且想要报复回来，我不好过，你也别想好过。好啦，今天的娇妻团呢都还好，就已经跟不对的人分开 say goodbye。那当然还有一些人是在幸福的婚姻状态里，对，他也不知道来干嘛，对，不知道他来干嘛，但是就是跟我们分享这个正常跟开心的婚姻的过程，其他是不正常啊，一定有一些不正常或是不开心才会才会 say goodbye 啊。婚姻是一种选择啦，想在一起就在一起的，不在一起就不在一起啊，各自觉得自己快乐的方法来过活。是，欢迎我们的娇妻团，欣怡，欢迎。彩婷，拉拉 ，Shannon。除了心仪之外呢，其他目前是离婚状态，应该不能讲离婚了，就是单身状态了。单身那他们的前夫是谁？大家自己就那个 Google 脑补一下，对，很好 ，OK， 可以的。那么男来宾是谁？男来宾其中有一个真的也不知道来干嘛，跟心仪一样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先让他们讲话，再介绍出场。来，我们第一位嘉宾，请发声。我是星号前夫，前妻刻薄谩骂的男人，猪狗不如。所以他是新好离婚男人的代表。他意思是说，他对前妻很好，离婚后刻薄小气，他觉得看不下去。对，那就是反正说他自己非常慷慨大方。是，这几年很多艺人因为人设崩盘了，然后呢遭到唾弃，但是他不会，我相信呢，他会 hold 住啦。是，对他这个话有没有什么要回应的？可是很多时候就是男生就是自己也付不出来啊，还是要女生擦屁股啊。有时候不是男生大方，是男生连钱都付不出来。我懂你的意思，跟大方没关系。剪影后方这个人，他可能引刀喝哑狼他是付得出来的。对啊，有的时候离婚，你想要男生付钱给你，你不要负债就好了，他想要他付钱。对，不要追债追到你这里就好。那他当时离婚的时候是有拿到钱吗？我没有拿到半毛钱啊。因为我不屑那些钱，我觉得那些钱我自己赚都可以。已经讨厌看到这个人了，那我干脆就是赶快收尾，然后放我自由，我自己好好赚钱就好了。非常有骨气了。是。要我比较那个龟孙子一点，我就拿了，要隐姓埋名。干嘛要隐姓埋名啊？就避免他的纠缠啊。对，好，来我们来听听第二位嘉宾，来，请发声。我觉得男人不负责就要付钱，
省得女人在外面一直讲你的坏话，想办法找东西塞住她的嘴的话，你就会有一个好的名声，而且你的前妻也不会对你有任何的怨言，这是男人应该有的一个风度。对，这个话讲这个话好像我们只看钱不看人品，对很奇怪啊，好像用钱就可以封住我们的嘴，而且其实是他们对不起我们。他是说塞住，塞住，对，塞住你的嘴。可是有些人是塞不住的，他有这个意愿，可能付1个月2个月他就付不出来了，你懂吗？说的总是比做的还好听，很多这种人说的好听啦，说从今天开始你生活有什么困难，我会帮助你，就帮助1个月2个月，你跟他要钱，他跟你哭穷。对，这种男人就是很不够男人，就好像白云有时候那个赡养费，没有中人可以跟现场对话，还一直讲个不停。我们现在来欢迎他们2个人来，我们2位嘉宾请出场。好了，出来讲，比较快了，露出你的真面目。在那边假鬼假怪。对呀，詹老师又来了，小钟哥来了。请坐。哇，詹老师每次来，他的时尚度又提高了。对呀，但是看到小钟很奇怪，我们这一集是聊结婚离婚啊，你既没结婚也没离婚。小钟哥没有结婚，因为有太多前辈的经验，让我对于婚姻真的是很恐惧。你知道为什么结婚要找一个好日子吗？对，因为之后都没有好日子过。对。今天是来讲笑话，是不是？尤其我们演艺圈很多结婚以后也不要回头看了啊，因为往后的日子不好过。因为你看这个，我们尤其是我们谐星，婚姻幸福的几乎没有。你看，尤其是主持大哥宪哥离婚，飞哥离婚，瓜哥离婚，几乎都离婚。马国碧离婚，郭世伦离婚，张伟忠离婚，沈玉琳快要了，还要乱讲，呸！几乎一狗票，所有的谐星结婚了，几乎都是以离婚收场。你不讲我还不觉得离婚。小钟等于是以那个婚姻观察家，你是婚姻观察家，因为他在演艺圈的资历够，他看过太多分合太多了啦，所以可以提供非常好的经验。是，像这个张老师，他离婚7年。其他这7年当中，我都有参与，所以我可以好好来聊一下。所以你的状况，离婚是好的，你没有撕破脸，你的状况，你的关系是良好的。我不会主动提离婚。第二个，小孩也认为2个人分开可能会更好。那在这个彼此首肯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就快乐的离婚。所以不是你提的，前妻提的。男人开口提离婚，猪狗不如。所以是我们有什么资格？所以是前妻提的。对，当时是在什么情境之下？对，为什么？有没有一个仪式？比方说吃饭的时候，然后他慎重跟你提出来，突然传简讯跟他说我们离婚，还是他写在纸上折成纸飞机，然后丢到你身上。没有啦，其实讲句真心话，就是夫妻偶尔会有口舌是非。那我们夫妻在一起，其实生活是恩爱的，只是那方面生活没那么多。他也说你是公众人物，不要为了这个婚姻被人家放大。他完全是体谅我的。他本身又宗教信仰很虔诚。那彼此在很和乐的情况之下，你要开什么条件，你提出，我照单全收。很 peace。当然啦，而且我们之后还可以透露一下大致有哪些条件吗？主要是有几个重点，就是说我什么小孩的教育费，小孩的什么交通买车子啦，各方面都是1人1半。可是事到如今，我个人认为我自己主动全包。对，房子送他1间嘛。你送他1间过户给他？对啊，没有房贷的送给他。他已经算对我很好了。如果照正常的话，他要拿走1半，至少拿走1亿以上。他只跟我拿3000万的房子，是前妻慈悲，我不配讲我是新好前夫，是我给的不够多。没错，你不够好，我不够好，我烂，我畜生，我猪狗不如。小心你的膝盖。他对他前妻有多负责，知道吗？他们到现在虽然离婚了，还住在一起。对，你们住在同一个房子里。应该讲说，我把3间小房子卖掉，然后换了1间比较漂亮的房子。对，但是我每一间房子都有留小孩跟前妻的房间。OK， 都留给他们，各一个房间。对，都有各自。对。然后他本身自己爸妈有给他房子，我有给他，这边有给他，随便他住。
对，离婚后要彼此尊重，给房子，给他过得好。那请问离婚以后，那你们住在同一个屋檐，对不对？那你老婆可以交男朋友吗？他可以带男朋友回来吗？可以呀。那你可以交女朋友吗？各自带伴侣回家，反正隔音很好吗？那倒是不会。对，这个是因为我们其实没有，因为他老婆还有其他房子，还是怪他有男朋友，他就去另外一个房子。因为我们讲一句比较不谦虚的话，我们真的要各自找人的话，还不需要到这个地方来集合。当然，因为前妻有很多房子，我也有很多房子，在外面，狡兔有三窟，他其他这个不是重点，重点是离婚后要去对前妻更加的厚道对待。我懂了。他得说，他现在为了他的前妻呢，他就是决定不交女朋友，他已经把自己当作是太监在过生活了，真的啦，不是啦，这基本上我不回应有些问题，但我只告诉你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不可能。你是在参加记者会哦？不回应有事。反正就是我绝对不会再婚，这确定的。但是老实说，以离婚的状态，郑老师算是真的是可以做得非常漂亮。这是你的条件，这是你的条件各方面好啊。有些人看起来没有办法像。